这个男人是个变态，面对如此可爱的小男孩，居然下了杀心。就在刚刚，李岩遇到一个可爱的踢球小男孩，还没等李岩反应过来，系统提示音响起，所有行走请注意，一名盐服行走已经死亡。与此同时，双和盛啤酒厂内，一名白发青年男子与一老人背对背坐着。青年男子嘿嘿一笑，喃喃自语：竟然这么快就出人命了。随后对着身后的老者说道：叔，这酒还有没有了？老者起身：有，我给你拿去。此时轰隆一声，闪电划过天际，白色的电芒透过玻璃照亮了男人青冉冉的下巴，一抹诡异的笑容浮现。东直门大街北新桥下，一个中年大叔赤着身子站在井边，拉动着从井口延伸出来的铁链，随后对着他身后的女孩说道：小姑娘，龙王爷发大水了，快走，我拖住他。而那小姑娘15、16岁的样子，蓝白长发相间，只见她轻轻一伸手，一柄长有2米多的龙纹关刀出现在她手中。看着她前面奇怪的大叔，女孩沉默了一会，一转身喃喃道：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还是算了。可就在她转身离开的时候，却发现自己面前还是那口水井和那个男人以及那一句话。女孩阴着脸再次转身，又是这个男人。女孩想了想，看来只能多一事了，随手将龙纹关刀一收，径直走到男人身旁，细嫩的巴掌握住锁链，直接撞开了男子，扬言道：大叔，一把年纪连条铁链子都拉不上来，你回家吃屎吧，滚开！随后用力将铁链一拉，铁链哗啦哗啦的快速抽动着，渐渐升起一片红雾。就在女孩纳闷的时候，一道清亮的龙吟声伴随着闪电响彻云霄。画面回到李岩这边，昏暗的路灯下，小男孩面容血色狰狞，直勾勾地看着李岩。李岩抬起脚，扑哧一下将脚边的足球踩得稀碎，红白液体溅了一地，然后学着周星驰的口吻，一脸阴沉地说道：小兔崽子，还踢球！结果刚要抬起脚尖，立马感觉到不对劲，踩碎头颅的右脚非常吃力地抬起，拔起了满地的红丝。此时那可爱的小男孩身边浮起几十个红色的圆球，陡然对着李岩袭来。李岩侧身躲过，惊鸿一瞥提示人头鬼，威胁程度浅红色。眼见这红色球体一股一股的胀了起来，李岩暗道不好，急忙用手中的衣服一甩，包住这个红球，朝着其他飞过来的红球扔了过去。轰的一声，红球猛地炸开，无数猩红的血肉液体飞溅四射。那可爱的小男孩见此情景，诡异地笑了起来，无数红球直奔李岩而去。李岩轻轻碰了下胸口的混沌纹身，环龙汉剑直接出现在李岩手中，挥剑上挑，直接将飞来的红球一分为二。紧跟着一声爆炸声响起，当红色的雾气渐渐散去，可爱的小男孩瞳孔一缩，眼前已没有了李岩的影子。而此时他眼中的景色已经变了，视线忽然一矮，周围的景物飞速的拔高，突然李岩的身影出现在他的眼前，而在李岩的前面竟然是自己的身子。人头落地，李岩垂下环龙，任由黑褐色的鲜血从剑刃滑落。他用长剑拨弄着倒地的尸身，他也不确定这东西到底死了没。看着那尸体没什么反应，抽身离开。此刻李岩心中暗道，其他的盐服行走才是这个果实的重头戏，这些鬼东西不过是调味剂而已。随着李岩的身影慢慢远去，男孩的尸体竟然自己飘了起来，伴随着哈哈哈的声音，朝着李岩相反的方向跑去。